动起来，动起来，跑起来！我们加油！啊！年轻人跑起来！你为什么想动起来？笨蛋了！戴着安全帽，全身穿雨衣，水已经淹到了大腿。这是金山的温泉街温泉会馆的员工涉水上班，同事苦中作乐拍下影片。没关系呢。滚滚泥水不止深，也很湍急。十月四号大雨，下午淹过一次，晚上八点再淹一次，也让许多温泉会馆的人员跟着受困。第一次有史以来第一次的这么严重，因为昨天哦淹水差不多有六个小时，三点多到九点多才退。那有的来这边是七八点五六点就要走了。来到室内一楼客厅，只见桌椅沙发全泡在泥水中，房间角落地板全留下黄土淤泥，业者放在外头的机车也泡水，差不多到那个地方，还这台车也都撞了，两台车都泡水，对啊，都泡水。一旁沟渠因前一天大雨冲刷，留下了厚厚的淤泥，国军弟兄拿起工具急忙清理排水道，而金山温泉住宿区也出现了停水的情形，让业者无法营业。停水状况的话，就是没办法给客人住啊、洗澡啊，或者冲上厕所那个比较麻烦。从小国小到现在回来这边。都没看过，这次真的很严重。北海岸豪大雨灾情，温泉住宿业者全遭殃，后续清理善后作业恐怕得花上一段时间才能重新恢复家园。三立新闻张帅高雄新闻科被实验新闻报道。